了两年，我凑齐了两个自己，我只做了这三步，从这样变成这样。我发现氛围感美女都有一个共同点，我们普通人想要达到同款氛围感，只需要做这三步。首先，头发是氛围感的第一步。头发毛躁扁塌没造型，即使长得再好看，整个人的气质也会大扣分。而氛围感美女的头发都是又蓬松又柔顺，高颅顶是必备。也可以尝试这几款懒人发型，搭配这几款小配饰，氛围感这不就来了吗？穿搭也是打造氛围感美女的加分项。有时候真不是自己长得不好看，而是穿搭在拖后腿。逐渐迎来的秋冬季节，相比于沉闷单调的黑色，浅色系反而自带氛围感，更能在人群中让你眼前一亮。学会以下几种搭配，让你秋冬通勤也能美美出行。像这种简单款式的鹅绒服就很适合冬天日常搭配，光泽感面料会更显高级。不想裹粽子的话，可以选择束腰设计的这一款。下半身搭配深色微喇阔腿牛仔裤和尖头皮鞋，时尚大女主的气场这不就来了吗？冬天腿怕冷的姐妹可以选中长款，我是被这个 U 型枕的设计种草的，上班旅行久了脖子容易累，这里按压充气，累了往后靠一靠，很舒服。平时出门搭个小包或者是披一条围巾什么的，就很有氛围啦。学会以上两点，再搭配简单干净的淡妆，底妆清透，稍微提一下气色就好。学会了别忘记给我反馈哦。